河美镇体育会棒球委员会22号在河美高中第二校区棒球场举办主委杯锦标赛，气候是真舒适，嘛让拥有参赛各棒球队伍表现上好的成绩。为着提倡个人动态休闲活动，培养个人运动习惯，今年定期举办的主委杯棒球锦标赛，河美体育会棒球委员会22号在河美高中第二校区棒球场举行。这个这么好的天气，也让大家哈、来家活动，所以今天这种天气应该大家哈、应该可以打得很尽兴，足舒服的啊哈、大家等下哈、认真啊、发挥你的那个球技。今啊，今天天气讲的真正好啦哈，拄啊好，拍球也未讲真热，啊拄啊好啦，啊祝福大家今天有一个美好。的比赛了哈，爱当大会圆满成功。我本身也是一个爱好运动的人呐哈，我本身比较喜欢打羽毛球，所以我有一个句话就是，怕球高边幼，吼啊运动话就健康，啊赚到健康就赚到幸福的人生。感谢我们啊这个网球委员会以及体育会对我们和美镇啊各项这个体育竞赛以及网球运动的这样的一个推广。所以代表阮镇长感谢你们。那我想啊，刚刚理事长也提到，运动呢可以使人啊健康，也更有体力哈、那我们有健康的啊这个身体，有体力的这个身体呢，我们就可以冲事业、冲学业哈、那尤其是网球上的运动，都是搭配啊两个人一组，这样呢更可以啊强调这个团队上的一个精神哈。常委乡亲全家出动，做伙参与对身心健康有好处的网球运动，在竞技当中，让身体更加健康。新中华新闻江代景何必采访报道。